什么？你们要让我替嫁？那废太子是个痴傻儿，又不得帝后宠爱，深陷冷宫，你姐姐如何能在那个吃人的地方活下去？姐姐无法在那吃人的后宫活下去，那我呢？是不是对于母亲来说，我是死是活都不重要？我名唤许桑宁，本该是丞相府唯一的嫡女，却在出生时被与亲生母亲同日生产的小妾调包，从此成了爹不疼娘不爱的卑微庶女。真相大白后，我本以为能得到10几年来从未有过的爱，可是没有。我的爹娘眼里只有那个从小被他们捧在手心里长大的冒牌货，甚至为了许婉宁，不惜让我继续以庶女身份自居。混账！怎么对你娘说话的？许桑宁，此事是我对不起你，您要怪就怪我，莫要怪爹娘。我没有哪是不怪你，许婉宁，你占了我的嫡女身份，抢了我的快乐童年，如今还要夺了我的未来，你不好！无论如何，明日这花轿你必须上，别逼我们用绑的。哎，常文与那殿下有婚约的不是相府嫡女吗？怎的今日嫁过去的却是这不受宠的庶女？一个痴傻的废太子，丞相怎可能让自己的嫡女出嫁？只是可怜了这庶女喽。我叫许桑宁，丞相府不受宠的庶女，代替嫡姐嫁给了因在战场上受伤而成了傻子的废太子。从吃人的后宅到吃人的后宫，我本已对未来毫无希望，可楚西决虽痴傻，却意外的很喜欢我。他总是黏着我，我走到哪儿他便跟到哪儿。时常被宫女克扣吃食的他，明明吃不饱，却还将他唯一的食物全都给了我。我被宫女欺辱，傻傻的他也会似骑士般为我出头，将我护在身后。在这个如囚笼的皇宫里，他的陪伴让我对生活平添了一份希望。我本觉得就这样陪他一辈子也不错，可一场意外落水，彻底夺走了那个眼里只有我，会对着我傻笑的夫君。敢趁着本宫睡觉试图爬床，你不是第一个，但绝对会是死得最惨的那一个。楚西觉醒后恢复了神智，却失去了那段痴傻时光的记忆，也忘了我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本宫痴傻这段时间娶了你为正妻，甚至对你痴心一片？本宫痴傻又被废，没了利用价值，丞相那只老谋深算的狐狸自然第一时间弃了我。确实干得出替嫁这种事，但喜欢上你绝不可能。在这场权谋计算里，你终究是受害者，本宫不会拿你出气。但你若敢见本宫恢复清醒，便编造些子虚乌有的谎言，争宠上位，本宫绝不会轻饶。收起你那些不该有的心思。是谁的泪如花满天轻的碎片，拼凑繁华凋零的容颜。我的痴傻夫君恢复清醒，却忘记了与我相依为命、真心互许的时光。望向我的眼里，只有陌生与冰冷。楚西决用最短的时间重获陛下的信任，成功夺回了本属于他的太子之位。我也从人人瞧不起的低贱替嫁妃，变成了身份尊贵的太子妃。可楚西决从未踏进过我屋内半步，我成了东宫里一个有名无实的摆设。臣女心悦太子殿下多年，岂会因为殿下痴傻便心生嫌弃？是妹妹在成亲那日将臣女迷晕替嫁，还编造了被迫之谎啊！
我叫许桑宁，本被迫替嫡姐嫁给了痴傻的废太子楚西决。可就在楚西决恢复清醒后，我的嫡姐却将自己塑造成了无辜者，口口声声说是我设计陷害，夺了她的太子妃之位。你说的都是真的？臣女所言句句属实，请殿下明鉴。许桑宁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他在说谎。当初他对痴傻又失去东宫之位的太子心生嫌弃，才逼我替嫁。他若真心想嫁，以我父亲和主母对他的宠爱，定亲手送他上花轿。我哪来的本事和机会对他动手？妹妹，你别再执迷不悟了。皇后娘娘一向仁慈，只要你肯认错悔过，她会网开一面的。姐姐也从未怪过你，今日说出真相，只是不想你一错再错。徐婉宁，你有此演技，不去唱戏真是可惜了。够了！不管如何，许桑宁一个庶女，岂能为太子妃？当初你与她成婚已受尽耻笑，不如你便重新迎娶婉宁。至于这个许桑宁，给她一个侧妃之位，已算恩赐了。让许婉宁进东宫吗？可以啊。楚西决，本宫养的雕骑是人不？许小姐这脖子纤细白皙，看着很引她胃口。既然许小姐这般喜欢本宫，那本宫便让你入东宫，尽献雄调。如此帮本宫解忧，也算是全了你对本宫的心意。他没有相信徐婉宁的话，这是他恢复神智以来第一次相信我。殿下，饶免！西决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还不快松开！这般拙劣的演技和剑，还把本宫当傻子吗？若敢再计算到本宫面前来，信不信本宫真要了你的贱命？西决，你简直放肆！你眼里还有我这个母后吗？儿臣痴傻被废时，母后便弃了我；儿臣在后宫受欺辱时，母后亦未挂过我。如今便也别再插手儿臣之事了，手伸太长可不是好事。还不走？还要留在这儿让人白欺负吗？许桑宁这个贱人，害得太子不但不愿娶我，还差点杀了我。你莫着急，太子他重回朝堂，定需要助力。有你爹在，你的太子妃之位跑不了。娘，你没看到太子是东征阁的，怕是爹出面都没有用，只有把许桑宁这个阻碍解决了，我才有机会。许桑宁，你给我等着！楚西决不但没有相信徐婉宁的话，更是当着众人的面给了她教训。彼时我开心的以为她对我多少是有些特殊的。楚西决，还记得吗？那时在冷宫里，你怕我吃不饱，总将自己唯一的面条给了我。那时我便想着，说有机会，我定要亲手做一碗比那时丰盛100倍、美味1000倍的面条给你尝尝。这太子殿下刚清醒，便夺回了太子之位，倒是有本事啊！哼，再有本事也掩盖不了他一个高高在上的皇子曾经变成了傻子，在冷宫像狗一样任人践踏过的污点历史。从前的回忆我不记得了，也不想记得。我昨日那般行为，亦非只为了你，只是不想被人当傻子耍罢了。莫要再费心思，本本分分做好你的太子妃。可原来是我在自作多情。老娘一次次主动，却被你这般践踏。楚西决，你最好别恢复记忆。死男人，臭男人，失了忆便六亲不认。出宫没护卫跟随，看来太子也没多在意你嘛。与你何干？徐婉宁，
你从出生起便事事如意，这些年欺负我也该欺负够了吧？何必事事针对？可真是伶牙俐齿啊！昨日你害我丢尽了脸，这笔账我可记着呢。哼，许桑宁，很快我便让你笑不出来。迷雾中的你，有着爱放芽，若即若离的贩卖无形的牵挂。找到你的我，有着无力的挣扎，被推下悬崖。许婉宁，昨日太子刚警告过你，不过一夜，你便忘了被人掐着脖子的感觉了。今日过后，整个京城的人都会知道，不受宠的太子妃因寂寞难耐，不知廉耻的跑到青楼与男官苟且。太子怕是更想掐死你。你方才逼我喝的是欢药。为了让你好好享受，我可是给你用了特大剂量。许桑宁，这太子妃之位只能是我的，你一个低贱的庶女就没资格与我抢。药效开始发作了。蠢货，还不快追！上一个为了官位，试图这般算计本宫的，已成一滩烂泥血水。太子饶命，臣知错了，臣再也不敢了。拖下去，处理掉。出西诀的花被人断肠，多执着。我许桑宁被嫡姐下药毁清白之际，竟撞进了身为太子的夫君怀里，难受。出西诀，帮帮我！许桑宁，你别后悔。你是不是也不炫耀？无风险乱想着的窈窕。许桑宁，为何你每次都能有这般好的运气？既然你能代替我嫁给太子，那我为何不能顶替你呢？是我所求，只为你停留。如果我只贪恋你的温柔，不如长留在酒烟花中游。如影似水入口，俯瞰乱云如舟，忍不住我的唯一有何求？复苏千曲金波，分出地梦里的画面，难道许桑宁说的都是真的？我曾经经历的那般经历。许桑宁啊，你不对，怎么是你？看看你干出的风流事！当初你母后让你重新迎娶丞相嫡女，你不肯，转眼却玷污了人家清白。心机女的上位手段罢了，儿臣到底有没有毁她清白，还不一定。此种戏码，父皇在后宫应该见多了，何必动怒？人家丞相一把鼻涕一把泪的求到朕面前，你让朕如何做？听说许桑宁出宫后便下落不明，正好你也不用找了，挑个良辰吉日，另娶丞相嫡女许婉宁为太子妃。放开我！许婉宁，绑架当朝太子妃，你想连累整个丞相府给你陪葬吗？太子妃？昨日太子与我春风一度，再过不久便要迎娶我做真正的太子妃。你算老婶子太子妃啊，谁会在意你？楚西决要娶你，不可能！昨日与他在一起的明明是我，你顶替我！你若能幸运一次便怀上太子的孩子，那我便多了一个顾宠的筹码。许桑宁，你最好祈祷自己能怀上，这样还能多活几个月。这般拙劣的计谋，楚西决不可能相信你的。想要我的孩子，你更是做梦！死到临头还嘴硬，看我往后怎么收拾你！楚西决，你可千万别信他呀！现在能救我的，
只有你了。一招中药，我本因祸得福，和自己失了忆的夫君圆了房，却在为清醒时被嫡姐顶替囚禁。赶紧吃吧，今日大小姐和太子新婚，你可别饿死了出大小姐眉头。说什么？楚西决要娶徐婉宁？怎么可能？楚西决怎么会相信他就这样放弃我了？还真以为自己飞上枝头变凤凰了呢，到头来还是麻雀。我绝不能悄无声息死在这儿，绝不能。一个爱如茫茫星海中一缕光，在刹那间照出我，就像大海拥抱着天空。真的就这样娶了徐婉宁？如果爱是错落的梦中，不舍抛却爱怎人至今终纠缠我半生。漫天的雪飘零，难道个体白首行程？许桑宁，我们敢绑架本宫的太子妃，简直找死！哼，太子又如何？今日还不得乖乖听我们兄弟俩的？这两个女人，你只能选一个。我选他。那颗致命者的灵魂，心怀过沦陷。被嫡姐绑架囚禁后，曾与我一起挨过苦难，曾满眼都是我的夫君，不但在我下落不明之际风风光光娶了我的嫡姐，甚至在二选一中再一次放弃了我。哈哈哈！看来在太子心中，还是枪声更重要。那我便成全你。许三宁，这回真的要死了吗？嘿嘿嘿，宁宁就和这花一样好看，我最喜欢宁宁了，我要和宁宁永远在一起。嘿嘿嘿，只要和宁宁在一起，虚绝一点都不苦。不痛的，我保护宁宁，他们不敢欺负你。情深一眼刻在心间，为你曾经那个扬言要与我在一起一辈子，保护我不被欺负的傻夫君，终究是不见了。楚西决，若有来生，我只愿不要再遇见。又何惧轮回中思念你的心。找不到就继续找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我听见那瞬间，海棠花许桑宁坠落悬崖之际，我也跟着跳了下来，可我还活着，他就消失了。我在崖顶拼命着，却怎么也找不到他。许桑宁，别以为本宫不知道，今日那两个绑匪是你设计的。当时悬崖下是不是有你派的人？你们把许桑宁弄哪儿去了？夫君在说什么？不懂。你不配叫本宫夫君，若不是你和你爹那老家伙，本宫怎么会和许桑宁走到如今地步？你若想要当稳这个太子，便必须娶丞相嫡女。你那替嫁妃虽然下落不明，但大概率还活着。可你若是敢忤逆朕，那便休怪朕亲自对那个女人出手了。真以为站着丞相的老家伙跑到父皇面前求了赐婚，便万事大吉了？本宫有上千种办法能让你生不如死。殿下明鉴啊，妹妹之事当真与我无关，她不见了，我与夫君也着急。你不愿说，本宫可以自己去找。你最好祈祷许桑宁没事，否则本宫会让你们整个
丞相府陪葬。你不是费尽心思想入东宫吗？接下来本宫绝对会让你在东宫活得比死了还难受。阁主饶命，属下再也不敢了。拖下去处理了吧。娘亲不如把这个叛徒交给我呢，我可以让他把我们的毒药全部试一遍。儿啊，咱正是可爱的年纪，可不兴暴力啊。这种事儿让娘来做就行。哥哥凶凶，还是岁岁最可爱。是，咱们岁岁是最可爱的。我许桑宁4年前在出逃中被嫡姐的侍卫抓走，危险2选1之际，楚西决选择了救我嫡姐，而我坠落山崖，幸得一路过的高手相救，并收为徒弟，而后却意外发现自己怀有身孕。4年后，我成了毒医圣手，在京城成立了毒医阁，带着孩子风光归来。4年了，连个人影都没找到，丞相府无需留了，设法解决了吧。主子三思啊，陛下快不行了，眼下是您上位的关键时期，此时对丞相动手，怕是会让那些追随您的老臣寒了心啊。有绿豆糕哎，岁岁，你昨日不是还喊着岁岁，年年，你妹妹人呢？哎，妹妹刚刚还在的，完了，妹妹不见了。快让开！这小女孩的模样，怎么的？朱希爵啊，朱希爵，你真是找人找疯了，连小孩都不放过。这么帅的男人，得拐回去给娘亲当夫君。谢谢叔叔救了我。小团子，一个人在马路上跑是很危险的，你爹娘呢？他们怎么能让你一个人出来？没有爹爹，岁岁只有娘亲。叔叔，话本子上说救命之恩应该以身相许，可是岁岁还小，不如就让岁岁的娘亲替岁岁以身相许吧。你叫岁岁，小小年纪懂什么是以身相许吗？岁岁，许桑宁，娘亲，她是你的女儿，那她是我当然不是你的。太子对小女的救命之恩，民女万分感激。只是民女身份低微，怕是没什么好报答太子的，请您莫怪。怎么可能不是我的？那年醉花楼，我知道是你。许桑宁，这些年你去哪儿了？我一直在找你。所以你明知那日与你在一起的人是我，却还是在我下落不明之际娶了别的女人。楚西爵，你怎么有脸装出这副担心我的模样？找我回去给你做妾吗？不是的，我娶她只是……原来你就是那个在娘亲危险时抛弃她的渣男。哼，没想到你就是那个坏男人。就算你救了我，我也不会喜欢你了。楚西爵，既然你已娶了太子妃，那便不要再来打扰我的生活。从此以后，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。年年岁岁，我们走。好难受，好痛！殿下，求求你给我解药吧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你当初一次次算计本宫的时候，就应该想到今日。不过你放心，很快你便能彻底解脱。查查他们母子3人住哪儿，过得如何？是，那丞相一家先不动，既然许桑宁回来了，那便把人留着，到时候任他处置。自从这太子妃嫁入东宫，便鲜少露面。这一露面，太子便形影不离地跟着，感情当真好啊！
还真是好一对恩爱夫妻呀！坏男人，昨天还说一直在找娘亲，假装那么关心我们，今天就和坏女人一起。娘亲，你还有我和妹妹，我们会一直陪着你的。不用担心，娘亲不难过，娘亲有你们2个福宝就够啦。去寺庙祈福是陛下的旨意。4年了，你还是一如既往的蠢。直到老头临到头了怕死，开始病急乱投医，便想着给他祈福的借口，好暂出密室。我没有。老头快死了，本宫不想多生事端。寺庙你自己去，说不老实，敢有何动作，小心你体内的毒。是，我知道了。只要阁主能解了我体内之毒，本妃定重金酬谢。徐婉宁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我许桑宁4年前被失忆前夫抛弃，被恶毒嫡姐陷害，险些丧命。4年后，我成了毒医圣手归来，仇人却先求到我面前。听闻毒医阁以奇珍异毒闻名，杀人只用毒不见血，更是解毒的高手。毒医阁既能杀人，亦能救人，还请阁主出手为我解毒。她一个太子妃，怎会中毒这么久不敢声张？楚西爵难道不知道？太子妃身份尊贵，中了毒，太子定寻遍名医为你解毒，何须我毒医阁插手？况且毒医阁的东西千金难寻，可不是谁的单都接的。我的身后可是太子和丞相府，只要阁主愿意帮忙，你提什么要求，我都能满足。太子妃不愧身份显赫，一身傲骨高高在上，连有求于人的时候也不会折腰下跪。你，太子肯定不会给我解药，好不容易出宫一次，若解不了毒，我怕是迟早得死在东宫里。贱人，以后有机会再收拾你。还请阁主救我性命。太子妃体内的毒性凶猛，且中毒过久，要想解毒，需将这药下进一有血亲的至亲身上，待那人毒发后，取其心头血饮下，方能解毒。那中毒之人会如何？必死无疑。徐婉宁，像你这般自私狠毒的人，便会让自己活吧。我倒要看看爹娘，你会选择谁？宁儿，你疯了！这可是你娘！来人呐，快请！不能叫大夫。爹，娘中了毒，便是叫了大夫也无力回天了。若是让府外的人知道我弑母，我便彻底毁了。为什么？娘，你别怪我中了毒，若再不解毒会没命的。我实在没别的办法了。娘，是女儿对不起你。你是何人？竟胆敢擅闯丞相府！太子妃私自盗走了我毒医阁的毒药，本阁主本是来讨还的，没想到却看到了一出大戏呀！堂堂太子妃竟杀了自己的母亲，当真恐怖恶毒。我没有。哎呀，这是对自己母亲有多大的仇恨呐！竟狠心弑母，堂堂太子妃竟做出此等丧心病狂之事，怎配为未来国母？若这都不处理，那国家岂还有律法人性可言？你们胡说什么？我没有弑母，明明是你给的毒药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何陷害我？当真无冤无仇吗？我的好姐姐。桑宁，我娘分明是被刺客所杀。许桑尼，你故意冒充毒医阁阁主，还污蔑我，意图毁我声誉，当真歹毒至极。桑宁，我不是方才杀害你母亲的刺客，便是你派的。为父知道你一向不服管教，喜欢与你母亲作对，但你怎能做出如此大逆不道之事，还陷害你姐姐？
啊？难道真的是这消失多年的丞相府庶女做的？也不是不可能啊！你看他今日还找了这么多打手，说不定真是他找刺客报复嫡母呢。哼，丞相大人还真是个好父亲啊！自己宠爱的女儿将自己的枕边人杀了，竟还能这般维护，你就不怕哪天他又为了一己私欲把你也杀了？你不行，这个女人必须死！若是让太子找到她，他定会直接将我杀了。许桑尼，死到临头你还敢妖言惑众，还不快来人，将他拿下！看谁敢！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徐婉宁，4年前你意图杀害你妹妹，也就是本宫当初的太子妃，今日你又残忍弑母，以我为人，更不配做太子妃。从今日起，被废了。来人啊，将此杀人犯拉走，关进大牢。爹，你救救我，爹！太子，这丞相还是操心操心自己的以后吧。太子殿下这是做什么？明明可以直接下毒，取了徐婉宁的性，可你偏要设法让他亲手杀了自己的母亲，再故意让世人亲眼瞧见。你想在他死前毁了他声誉，让我这个太子沾一沾这脏水。徐桑宁，你别这么恨我了。没有爱，又哪来的恨？太子殿下未免太瞧得起自己了。不爱我了？我爱的是那个在冷宫里会对着我傻笑，满心满眼都是我的傻小子，从始至终都不是你。可他就是我也是他。哥哥，他们好像吵架了，我们用不用进去保护娘亲啊？再看看，若他敢对娘亲动手，我们立刻进去收拾他。宁宁，之前总是将你推开，是我不对，那时我忘了与你的记忆，也将自己变成傻子，被废的那段经历视为耻辱，所以一直在逃避。可直到你出事后，我心里那股控制不住的感觉慢慢恢复的碎片化记忆，才真正让我清醒，我是喜欢你的。哼，你心里对我有感觉，却在明知徐婉宁顶替我的时候，在我下落不明的时候，转眼便娶了她，更是在我与她都有危险之际，选择了她。楚西决，你的喜欢可真廉价。当时我刚夺回太子之位，还未重新召唤，在皇帝老头面前，我还没能力抗旨。我何必说那么多？无论你有何理由、何借口，都改变不了我一次次被你伤害、被你抛下的事实。楚西决，这次我也不要你了。你眼中的明留下爱的我能承受，就是你不去。你用这种苦肉计是没用的。你和岁岁也很讨厌我吧？这么多年，是我对不起你们母子3人。你先回去吧，继续纠缠在这儿，只会让娘亲心烦。好，爹爹听你的，好好陪着你娘亲。爹爹明日再来看你们。哥哥，你刚刚借着牵手手给他下了什么药啊？让他睡也睡不好，吃也吃不好的东西，敢欺负娘亲，我们肯定不能让他好过。哼，哥哥好厉害！主子，您这只手都快被您盯出一个窟窿了。你懂个屁！本宫的亲儿子主动牵了我的手，那小手软软糯糯的，你这种没老婆孩子的人体会不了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那小主子瞧着可聪明了，岂会那么好哄？本宫看你就是羡慕嫉妒，再乱说，缝了你的嘴。好痒，怎么会这么痒？来人！那个太医说了，这毒只有你们毒医阁能解。你们两个又调皮了。哎，别怪他们。话说这毒便是解了，应该也没那么快消退吧？不如我就暂住毒医阁，方便解毒。你休想！这药连吃3日便能解，拿了药立刻滚。
哥哥，你5岁的眼睛做什么？岁岁看不见了。少儿不宜，非礼勿视。太子殿下这是做什么？光天化日强抢民女，就不怕毁了名誉，坐不上您梦寐以求的高位了吗？宁宁，这阵子我又断断续续梦到了从前我们在冷宫的回忆，那时你跟着我吃了不少苦，如今能不能给我个弥补的机会？我想让我们的孩子都过得更幸福。从前的记忆我不记得了，也不想记得。我方才给你解药，亦非是为了你，只是不想有人为难我的儿女罢了。从前的回忆我不记得了，也不想记得。我昨日那番行为亦非只为了你，只是不想被人当傻子耍罢了。当初对你说的那番话，对不起。太子殿下若真心想道歉，那便消失在我的生活里，莫要出现。碎碎，娘亲，站住！你们再往前，我便将他扔下去。你有什么恨冲我来，不要伤害他们，他们不过几岁幼儿啊！这一切都是你们逼我的。好不容易老皇帝要死了，太子要上位了，来我该是国丈的。如今太子你竟然过河拆桥，治我贪污，卸我官职，还要我性命，不让我好过，你们也休想好过。你走到今日，不过是自作自受。说现在放了本宫的孩子，还有活命的可能。活命？这4年来，你对婉宁下毒、鞭打，百般折磨，你如此心狠手辣，有仇必报，怎么可能让我活命？原来徐婉宁的毒是他下的，这些年他一直在折磨徐婉宁，为了我。只要你放开他们，本宫可以考虑饶你一命。你的话我一个字都不信。楚西泉，我知道自己活不了了，就算死，我也要你2个孩子给我陪葬。想起这依旧风雨捉不脱。娘娘，碎碎，我看人生苦乐，荒唐是多愁。我盼孤身纵马，笛声满天，四海任我游。太子殿下为了不让2位小主子受伤，落地时将他们高高举起。小主子毫发无伤，他自己却震伤了5脏6腑。属下把阁里能用的药都用上了，若他能挨过今晚，便算保住了性命。他竟能为了孩子做到这般地步，那么想坐上高位的他，竟然连自己的命都不要了。楚西泉，你要我拿你怎么办？这些年，种子从未放弃过寻找您。当年若非被陛下用您的性命威胁，他也不会娶徐婉宁。从您不见起，他没有一日不再折磨徐婉宁，留着他这么久，也是为了等您回来，让您亲自复仇。主子心里是真的在乎您。楚西泉，你还没把所有事情都和我解释清楚，你还没有好好弥补我和孩子，你舍得就这般睡过去？醒过来，年年岁岁真的很想要一个爹爹。我若是醒了，就能做你夫君，做孩子的爹爹了吗？许桑宁，我可以为了你，为了我们的孩子，做到义无反顾的。爹爹。楚西觉清醒后，竟彻底想起从前那段失去的记忆，对我日日忏悔，想尽办法各种弥补讨好，让我原本筑起高墙的心再一次慢慢松动。后来皇帝驾崩，楚西觉顺利登位，在他的诱哄纠缠下，我成了他的皇后，我的孩子也成了太子公主。陛下登基已久，后宫却只有皇后一人，历朝历代从未有过先例啊！看来各位还是太闲了，都开始管起朕的后宫了。父皇，你们不陪着娘亲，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可是想爹爹了？岁岁想爹爹了。父皇，儿臣刚才听到各位大臣伯伯说选秀，儿臣以为独乐乐不如众乐乐，不然您也给各位伯伯府上选几个吧。陛下，老臣不打扰您和太子公主了，这边告退。2个小机灵鬼，走，找你们娘亲去喽。
宁宁，娘亲。再看夜色凄凉美，你在等待。